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飞哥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带来一款文字转语音，并可以导出 MP3 的 AI 人工智能配音软件。这款软件呢，适合用于我们做自媒体、讲故事、讲电影等等一切需要配音的这种工作性质，然后对文字进行配音。那么首先我们来打开我们这款软件。界面呢非常简单，然后呢，这里呢是可以调节我们的这个情绪的轻重，包括我们这个语调的轻重，还有语速的快慢。下面呢是这个包括这个发音的这个语气的选择，包括我们通用的语气，包括悲伤的语气、冷静的语气和轻蔑的语气和愤怒的语气等等，就是我们底下的这是配音员的选择。这里呢有太郎，有男生和女生，还有小孩，还有中年。然后呢，这里每一个人呢都可以搭配不同的这种发音的这个情绪，包括这个悲伤、冷静这种呢。比如说这一个太郎呢，他有这种语气，对这种语气选择之后呢，还可以对语气的这个轻重进行调节，然后它的语气的轻重、语速的快慢都是可以调节的。这款软件最大的好处呢，就是说它区别于传统的这个网上的一些配音软件，因为网上配音的很多软件呢，它配出来的这个音呢，特别像这个机器人，而不是说像我们这款人工智能的这款工具呢，它配出来的声音呢特别的真实，更接近于我们就是真人的一个发声。然后我们下面呢给大家进行一个测试，测试之完大家就可以明白了。好，我这里随便的去找一段话，就找到我的站库吧，然后找一个文章。好，就最近刚去了这个宛原这个地方去旅游了，然后这里有的关于它的介绍，然后我们就复制一段话给大家听一下，这个它的配音效果是怎么样的。然后我们点击只需在这个对话框这里呢进行一个粘贴就可以了。那么下面我就是先默认的这个太郎先听一下。宛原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，水面面积15000平方。你看是不是特别真实，特别好听，不像那种机器人一个字一个字的进行崩。然后呢，我们还可以对比一下它的几种的风格，比如说悲伤。宛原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，水面面积15000平方。好，对吧？包括我们冷静的。宛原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，水面面积15000平方。好，我们再来听一下这个。宛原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，水面面积15000平方。我们再来听一下愤怒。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，宛原。好，我们再换一个人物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。宛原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宛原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。这是我们的那个女生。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，水面面积15000平方。好，我们再来换一下这个小孩。宛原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，水面面积15000平方。对不对？我们再来听一下这个词。宛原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我们再来选择这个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，水面面积15000平方。我们还可以再切回来。宛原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我们语速也可以增加，也可以减少。
水面面积15000平方。宛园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你看可以加快。占地100亩。宛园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。宛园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。水面。再来听一下这个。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，水面面积15000平方。我们可以听到它的声音是非常的接近于我们人声的，区别于传统的这种配音软件呢，甚至这个都可以拿去给别人做配音去使用，因为它的配音效果真的特别好。而且别人要是不好的话，我们可以通过调节各种参数呢，达到让他满意。比如说糯米。宛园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，水面面积15000平方。包括它的这个语调呢，都是可以调节的。我们来听一下。宛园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宛园对吧？它就变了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。宛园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。宛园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。宛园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。宛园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情绪轻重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。宛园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。宛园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。选这个吧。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，水面面积15000平方。好，我们这个就不听了，效果非常棒，可以做专业的这个配音。如果你是一个视频制作者也好，还是一个自媒体工作者也好，可以通过这款软件呢进行配音，就可以省去我们很大的一笔配音费用。然后最后一步就是最关键的一步，就是对我们这个配好音的这个文件呢进行一个整体的导出。比如我们选择了这种风格，然后各种参数都调好了，然后我们在这里选择一个保存的路径，比如说我们这里选择保存到桌面，然后呢我们点击立即合成，这样一来我们的这个配音就配完了。然后不管你是多长的这个文字，它都是没有限制的，几千字几万字都可以快速的对我们的文件呢进行配音。然后呢我们可以选择一下这个。宛园位于山东省临清市西北隅，占地100亩，建筑面积19000平方米，水面面积15000平方米，是一处由苏州园林设计院设计及园林、展览、游览休闲为一体的社会文化设施。宛园的设计理念为山水诗、山水画、山水园，采用曲折幽深、小中见大、以少胜多、引人入胜、所千里江山于方寸间等多种建园造林手法，创造了具有江南苏州园林文化神韵的山水文化意境和诗情画意。我们可以听出来它的这个，我不再夸它了，它真的是可以达到我们这个专业的配音水准。好，就是这款软件，有需要的同学们呢，请在这个片尾关注一下我们的微信公众号，这个二维码拿出手机扫一扫，或者是联系老师片尾留的联系方式来获取软件。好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大飞哥。